大家好，这里是好好。那今天来到了台北市大安区的 JC Sushi， 今天来到台北市大安区的 JC Sushi， 要来挑战一下里面的大胃王，因为我看到他们的粉丝专页有一个大胃王挑战，那它的那个食物的重量是非常的多啊，是有2公斤的饭，然后还有2公斤的鲑鱼，就是它是做成一个生鱼片冻那种概念。那它的限时是15分钟，其实这样总重量加起来已经有4公斤，然后只有15分钟的话，其实我觉得真的是还蛮困难的。但是我就想要挑战一下我自己，如果没有成功的话没关系，就看一下自己实力到底有多差。好，那我们废话不多说，赶快进去吃，走。哇，那这个我时间就自己算了，很紧张哎，这种时间比较短的，我就要可能要吞的比较多。好，计时15分钟，就给它开始。好，哇，天哪！醋饭蛮好吃的。好。I'm chasing for the highs, afraid of getting close to someone else. Been running all my life to realize I'm running from myself. But I can't take it any longer now. This time I'm heading north. 这鲑鱼卵口爆，超爽。哇塞！对哦，会不会太多？应该还好吧。把它倒回去。没有放。稍等一下吧。我会把瓦萨比给吃一下好了。
交换一下那个味道，不然就是全部都是那个生鱼片的腥味，有点吃不消。泡菜龟，还有哪一个才是鲑鱼啊？其实我都分不清楚。就我讲的，你1年100，3年就300，那你再菜多少？那你们第二次到安可乐水币，好嘞。To the sky, and when you land, I'm gonna hold you tight. Follow my lead when I count to 4, because you know we gotta hit the floor. Baby girl, you know it's now or never. Spin around, look around, everyone is watching, but you're mine tonight, and nothing's gonna change it. No, no. 暂停，还剩6分钟，所以大概吃了9分钟。哇，花了9分钟，然后把这一碗冻饭给它吃完，然后搭配旁边那个鲑鱼卵，哇，好吃！哇，吃完啦，那因为我后面有放慢速度，然后有比较品尝到食物的味道，不然我前面真是还蛮紧张的，想说15分钟的话，不知道自己吃不吃得完，所以就前面比较多用吞的，可是后面看时间还够，就慢慢的品尝一下，东西还不错吃。鱼肉还蛮嫩的，然后脂肪含量没有到很多啦，就是整体吃起来没有到特别油腻，对。但是我比较喜欢我的鲑鱼油一点，对。但是也我会觉得醋饭还蛮好吃的，那个醋味算是恰到好处吧。鲑鱼卵其实我本身就还蛮喜欢，它是略咸，就是它口感是略咸，所以要搭配那个饭，不然的话真的是直接吃会蛮咸的。搭起来的话，其实算就很爽了，因为一直被口巴哦。对。哇，吃完啦，那很开心，成功了，花了大概9分钟把这个美味的食物给它吃完。其实也蛮久没有吃这种冻饭，所以吃起来就特别开心。老实跟大家讲，就是老板说这个是2公斤的醋饭加2公斤的鲑鱼，但是其实我觉得好像总重量反而没有那么多，对，所以还蛮推荐大家可以来挑战看看的，因为我觉得它的总重量大概只有2公斤，对，所以其实相对来讲是不会到非常困难的一个挑战。对，如果以15分钟来说的话，其实我觉得正常那种比较会吃的人都吃得完。对，好，那关于这种大王挑战系列，记得铃铛跟订阅都给它起来，下次再见，拜拜。